来看这个立法院财政委员会，昨是来审议着财政收支划分法，这条也爆发着激烈的冲突。国民党的调查委员陈玉珍的喙齿，伫冲突当中互拍断。徐卡心徛出来讲，伊是人证，会当证明是民进党的立委赖慧媛甲陈玉珍的喙齿对断。民进党的立委痛骂徐卡心是诈骗集团的帮凶。陈玉珍过来回击，讲有一种受害者搁互霸凌的感觉。就算有国民党咧护驾调毁陈玉珍，嘛是家己行入去小A小杀，行出议会这条路步步艰难，是毋过含喙齿嘛对咧落。就算有人伫咧讲早就无去，毋过刚当入去，徐卡心摕相片，指控这根本毋是无说理。靠红线所在是民进党立委赖慧媛的手，就是伫咧冲突内底，大力伫咧刺陈玉珍的喙齿才会断去。别人受伤了，你们的同志打的，你还落井下石，这有没有一点良心啊？那这跟暴力集团有什么两样？立法委员是拿来行暴力之用的吗？可以很明显的看得出来，昨天陈玉珍就是在诈骗全台湾，说她的牙齿是被民进党打掉的。徐巧芯就是诈骗集团的帮凶。我想对于诈骗集团，他应该不陌生，因为他们家族里面有人就是诈骗集团。民进党无咧信道，因为立委黄济替陈玉珍拜礼上节目的画片，喙齿就已经欠一支，那人讲是拜三才去互民进党拍掉。主角陈玉珍满腹委屈，讲拜二审查在违法的时，就已经摇落落去，嘛伫咧吹喙齿，真无简单，斗动去。拜三再审，佫互拍掉，迄天就直接中委南部斗加喙齿。太过强力的撞击，连那个基座真的是假牙了哈，那个基座的底座都松脱了哈。现在我觉得有一点受害者被霸凌那种感觉。在违法3分钟，送出委员会交由党团协商，陈玉珍这支喙齿剧情应该继续播落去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